开始就是全身肌肉酸痛，我马上就觉得自己中了，所以很快体温从37就发烧到38点多。他们说肌肉酸痛的在这一组里面不多，真的、哦，我没有鼻涕，你没有。我一开始就是肌肉酸痛，肌肉酸痛完之后就开始就发烧了。普拿疼最有效。对，我觉得就普拿疼有效。普拿疼最有效，那普拿疼都赚翻了，所以才卖不到啊。对，我觉得普拿疼真的最有效，我一吃就立刻几乎发烧症状就好了，对啊，就立刻就回去37度。可以买个退热贴。对，买这一组。这个现在电视就在广告。对，这个广告是这一组，可是如果你买得到，因为现在很难买。小林，舒服超多。没有特别说要什么牌子。你家里如果你现在还没有发生什么事情，可是都一定要把它备好，不然你到时候真的有事，你又不能出去买，你就也买不到，就很麻烦。一天的状况都不一样。发烧完之后呢，开始就会有点咳嗽。咳嗽我都吃哪一个？这个。几乎都吃了。几乎都吃，可是我觉得咳嗽没有很明显，被备着用了，又吃了一些。慢慢开始会有痰，然后喉咙会不舒服，见这个，可是这个很快就溶掉了。然后喉咙会不舒服，就吃这个含着，快就溶掉了，所以我觉得买这个比较划算，买这个舒一下。可以去 Costco 买这一款。好嗨哦，一口吗？这很像维他命 C。会胸闷。这个胸闷多久了？从昨天开始有一点鼻塞。